对，我说了一句话，就是，一件洗不干净的衣服，就跟一个得了癌症的病人一样，没办法的。张先生住在杭州下沙，他说这家悠悠洗衣店之前开在海涛路上，就在他家小区外。2022年1月份，妻子到店消费了500元，当时有活动，充500送500。后来因为衣服没有洗干净，双方发生过争执，店家打了一个比方。里面剩下300多块钱，那对方呢洗衣服洗得很不干净，我们去找他，他就在群里面说这个类似于癌症啊干嘛的洗不掉的之类的。好了，那大家都觉得他这个比喻非常不恰当。张先生说，之前沟通时家人提出过退卡，但没有跟店家正式提出申请，后来老人再拿衣服去洗，对方就不提供服务了。拿衣服过来，他说不洗了，那你不是说要退卡吗？那你们就去退，然后一直也没有退卡，等到后面再去看，他这个店呢关闭了。前段时间，张先生的家人发现洗衣店搬到了现在的位置。5月1号，老人再次拿着衣服要求清洗，沟通过程中发生了争执。他说没有了，你们的卡已经被消掉了。那家里老人就说，哎，那我们就跟他稍微有一点就是理论。然后呢打电话给我老婆，因为是我老婆办的卡充的值，在电话里面呢有了一点小口角，对方呢就态度非常非常嚣张跟恶劣，一直在辱骂，是拿我妈的手机在通话的，拿我妈的手机拍桌子，拍坏了后面的屏幕，被他拍碎了。张先生希望对方道歉赔偿退款。记者刚到这家洗衣店时，负责人不在，电话联系的对方。你到店门口了是吧？对，你大概多久能过来？等就行了，你等就行了。大概多久？等就行了，等我得有个时间啊。3个小时以内。那你到了之后再给我打电话吧。我不打，中午12点，白杨街道派出所见，好吧？可以。拜拜。那我给你讲一下具体的事情。你不用跟我讲，再见。通过电话跟商家约好见面时间地点之后，记者刚准备离开，李店长赶到了。门店没有人在，记者跟李店长约好中午派出所见面后，刚准备离开，李店长骑着一辆电动自行车挡在了采访车前。记者注意到他没有佩戴头盔，李店长先对5月1号的行为进行了解释。从头到尾我就只骂两句话，第一句话是先骂人的，第二句话我不跟的家人说话，我从头到尾就骂这两句话。李店长说，5月1号，两位老人来洗衣服，要求使用张先生妻子之前的充值余额。他用老人的手机跟张先生的妻子进行了沟通，对方在电话中骂人。说实话，美女，我开洗衣店，有的顾客的生意我是宁愿不做的。我跟你骂谁呢？没教养，真的没教养。没教养是骂谁呢？不是，到警察来了再说好不好？我跟你说，我嘴巴干的人就没教养，没教养叫什么叫？这段视频的最后，李店长把手机还给老人时，将手机放在了桌上的红包上。他认为手机背面损坏和自己没有关系。我正在办在里面，然后我接完电话直接放那了。经过沟通，张先生决定不再追究辱骂和手机损坏的事情，仍然要求李店长退回剩余的充值部分。我们店里是好充也好退的，退卡就是在你充值的时候给你赠送的金额或者是一些礼品，你退给我，然后你洗过的所有的衣服按照我店里原价，按照店里的原价从你充值的金额当中去扣，扣完之后余额一分不少退回，多退少补。但其实有顾客退卡，我也从没有让补过。我已经跟他确认过，我说你要不要退卡，他就那个老太婆说他退，那就退。那退完之后卡已经消了嘛。按照李店长的说法，张先生妻子的卡里已经没有钱可以退了。店里公示的顾客须知写道，会员先消费充值金额，再消费赠送金额，退卡赠送金额清零。针对2022年衣服没有洗干净后所发表的言论，李店长认为没有问题。把洗不干净的衣服比喻成一个得了癌症的病人，这句话不涉及任何的人格侮辱。如果谁认为这句话我说的不合适的话，可以去找你的小学3年级的语文老师去问一下，看这句话这个比喻有没有涉及到人格侮辱。
让网友评论一下看看吧。啊、哦，对，可以，没问题的。记者后来把张先生的情况反映到了钱塘区白杨市场监管所，工作人员帮他联系了商务局消费促进科。1818黄金眼记者报道。